谁犯的错，千万别冤枉我，最讨厌说借口、哦、是谁装作一无所知，很傻很懵懂，直到现在一点真心都没有，就算说的一千遍也不是很有用，你始终追求的还是自由。曾牵挂你离开我之后，是否按时吃饭，最想念人潮人假内容、哦、错是谁犯的错，千万别冤枉我，最讨厌说借口，是谁装作一无所知，很傻很懵懂。